艺人陈志强和曾志熙已经在今年悄悄完成登记，两人17号在脸书宣布结婚的好消息，早已知道这件喜事的演艺圈好友们如今终于可以公开送上祝福。谢承君昨天上传多张和陈志强、曾志熙夫妇以及江宏恩的搞怪床照，写下跟宏恩哥电灯泡做了好久，终于可以 PO 了。照片中三个男生都打赤膊躺在床上，曾志熙则夹在他们中间左右为难，头靠头，看得出四人的好感情。谢承君也恭喜陈志强和曾志熙找到相知相惜相闹的另一半，祝福你们，爱你们。曾志熙也留言回复：我们才爱你。